捕鸟人的网罗，斯不真，他必救你脱离捕鸟人的网罗。诗篇91章3节。如果让摩西来写这首诗，他会按他的处境，把那试图杀死他的埃及王看作是那捕鸟人，或者那些在平原上出其不意袭击以色列人的亚玛力人。如果这首诗是大卫写的，他就可能把扫罗比作是那捕鸟人，因为他自己说过，他像山上的一个鹧鸪一般遭他猎取。但我们相信，如果这节经文可以适用在这两种情形中的任何一样，诗人的本意却不是把它随思意做解说，而是要用在一切时候的。我们相信这是指着灵魂的那位大敌，那极大的欺骗者撒旦说的。对于他，我们刚刚唱过，撒旦这个捕鸟人用千样方法欺骗放松警惕的人。这位空中掌权者的首领，现今在悖逆之子心中运行的邪灵，就像一位捕鸟人，总是试图毁灭我们。一位卓有才华的作家曾经说过，那位老魔鬼已经死了，现在有一位新魔鬼。他的意思是说，古时候的魔鬼和现今这个时候欺骗人的这一位是相当不一样的。我们相信这还是同样的邪灵，但是他攻击人的方法有所不同。500年前的魔鬼是乌黑狰狞的家伙，我们的古话里对那邪灵描绘得很是生动。他是逼迫人的，把人投进火窑里，因为人服侍基督，就把他们处死。今天的魔鬼是一位说话和颜悦色的绅士，他不逼迫人，而是试图劝服人、迷惑人。他现在不是那狂怒的天主教分子，而是那说话含沙射影的不信之人，试图推翻我们的信仰，与此同时却假装他不过是让他变得更合乎理性，因此就更得胜而已。他只是把爱世界和信仰联系在一起，实际上就是以发展福音伟大的能力，引出我们祖先从来没有发现过的秘密为幌子，把信仰变得一无所有。撒旦总是一位捕鸟人，不管他的策略如何，他的目标还是一样的，用网把人捕捉起来。在这里，世人把人比作是愚昧、软弱的小鸟，没有足够的技巧回避网罗，没有足够的力量从网罗里挣脱出去。撒旦就是这位捕鸟人，他过去是，现在还是。如果他现在不像咆哮的狮子攻击我们，在逼迫中对我们咆哮，他就像毒蛇攻击我们，静悄悄沿在路上爬行，试图用他的毒牙咬我们的脚跟，削弱恩典的力量，破坏我们里面敬虔的生命。对所有的信徒来说，当他们被试探困扰时，我们这节经文要给人带来很大安慰。首先，我要对捕鸟人的网罗说上几句。第二，我要讲究人脱离。第三，这件事的确凿，留心看必这个字，因为这个字就像打磨这个宝贵的黄金应许的钻石一样。那么首先看捕鸟人的网罗，这个比喻含义太广，我不能彻底解开，我一定要留给你们回家去思想捕鸟人试图捕鸟时用的各样方法，然后你就会领会邪灵用来摧毁灵魂的各样手段。然而请容许我仅起一个头，讲2、3点和捕鸟人和那恶者有关的事情。首先，捕鸟人的网罗是和偷偷摸摸紧密联系在一起的。当着鸟儿的面不网必然徒劳无功，所以捕鸟人是认真遮掩他的圈套。如果圈套本身是没有遮掩的，他就要历尽所能迷惑鸟，让他完全不知觉他要下圈套捕捉他的企图。想不到摆在那里让他丰富享用的食物，放在那里其实是为了吸引他，使他灭亡。捕鸟人要抓鸟的时候，他是非常小心，免得被他们发现。例如，我们听说林肯郡的人捉野鸭的时候，会在口里含上一块草皮，好使那极其警觉的鸟儿察觉不到他的呼吸。这个世界对基督徒的试探就是这般隐藏起来的，尽管对恶人并不是这样，因为恶人是睁大眼睛犯罪，明知是网罗，还是一头扎进去，双手抓住罪恶，甚至灭亡直勾勾盯着他的时候也是如此。一件罪行，就算他知道是会被国家的法律定为有罪，他也会犯，
他会匆忙犯下一件无疑会被定罪的罪行。基督徒不是这样，他是被偷偷胜过。有人说啊，如果我想到这样的一件事情真是错的，如果我完全清楚它是错的，我是会放弃不做的。难就难在这里。同样，鸟儿会说，如果我想到那真是圈套，我是不会进去的。如果我肯定知道那个网罗会把我缠住，我是不会飞进这个地方的。如果我知道这会成为毁灭我的地方，我根本就不会靠近。有多少承认相信的人，他们发问，我可以去这个地方吗？我可以去那个地方吗？我们中的一些人回答，不行。我们因此就被人叫做是清教徒。但是，请那些已经尝试过要保持他们的敬虔无损，同时又追求这个世界的欢乐的人站起来，痛心承认，要让这两样共存，完完整整，这是绝不可能的。我们不是一定全心是奉神，就一定是全心是奉魔鬼。若耶和华是神，就当顺从耶和华；若巴力是神，就当顺从巴力。不是侍奉这一位，就是侍奉另外一位。很多人被撒旦用圈套捉住，陷入罪中，却不晓得这是罪。比如，有的人做生意的时候，有人向他暗示，你可以很安全地做这样那样的事，整条街上的店主都是这样做的。其实这并不是不诚实，这是改良了货品，真的是这样的。尽管你可以卖一件货品，利润率比应该得到的高得多，你却不需要告诉大家，如果货品是更好的，掺假一点，这是很正常、安全的做法。就这样，这位随和的好人，我想不是睁开两只眼睛，而是稍微把其中一只眼睛闭上一点点，免得他看得太清楚，就不能在暗处装满他的钱包，这就被吸引稍微离开正道。一点一点，他被带领，发现他所做的是把他陷进了捕鸟人的网罗里，因为他是在犯罪得罪他的神，所以他的神用许多的鞭打为此惩罚他，用杖击打他。我并不认为一个基督徒会很经常被骗，去犯一件看得出来、明知是罪的罪，因为他是被骗去犯隐秘的罪。如果魔鬼来到我的门前，他的牛角让我看见，我是绝不会让他进来的。但如果他来，戴着帽子，像是一位值得人尊敬的绅士，他就马上被迎接进来了。这个比喻可能很陈旧，但却是相当真实的。很多人被骗做了恶事，因为这恶事被打磨修饰了，看起来不像恶事，他心里以为这事没有什么坏处，所以他让这小小事情进来。这就好像水喷流出来，第一滴的水带来的是急流，开始不过是可怕结局的开始。基督徒要小心那隐秘的事情，要小心这个世界习以为常的作为。那些事情对世人也许是相当不错的，我们不会不让他们得到欢乐，因为他们除此以外就没有别的了。但这些对你没有好处，因为你有一种更好的生命，一种比不敬虔的人能得到的有更好品质、更有条理的生命。记住，你不要去论断别人。一些人，特别是那些没有归正的人，可以沉迷在嬉戏欢乐之中，不至于被领到最终。但基督徒就像那英国人，在丛林热病蔓延的地方，是不能指望可以活得长久的。土著可以在那里生活，但他不能。所以，你这出生过2次的人，你会发现那不会使得一个世人落入比他很自然就犯下的罪更大邪恶当中的事情，会把你的敬虔毁掉。你对自己的要求要比对其他人的更严格，要在你的敬虔上比世人希望你达到的更严肃，因为罪通常是隐藏起来的，网罗常常并不是明显的。第二，捕鸟人的网罗通常以适应变化闻名。你是看不到一个捕鸟人铺设用来捉一种鸟儿的网罗去捕捉另外一种鸟的，他明白他的鸟儿的特点，改变他的诱饵去适应它。用捕捉高飞云雀的同样方法去对付西边漫游的鸭子，这样的捕鸟人就是不明智了。捕鸟人要比这聪明，他按照他想捉的鸟的特点来改变他的网罗。撒旦这位捕鸟人也是如此。那里有一个人，他试探他，让他喝醉。
这个人如果心里失去了恩典，也许这就是他很自然就会犯的罪。撒旦知道这是他的弱点，就试图用放纵、贪食和醉酒来试探他。另外，一个人对付兽类一般的试探是彻底无动于衷，但可能他很容易就被另外一种网罗捕捉住，就是情欲的网罗。所以撒旦改变他的试探，迎合那个很自然就倾向过犯罪生活的人的狂热血气。另外，一个人可能回避各样淫荡、放纵肉体的习惯，那么撒旦就会来到他面前，改变他的试探，成为骄傲的形状。一个人本来就是忧郁的，喜欢单独一人，撒旦如果可能，就会让这个人把自己包装成孤单庄严的样子，说我很圣洁，主，我感谢你，我不像别的人一样。如果一个人不是本来就倾向极为骄傲，撒旦就用懒惰把他捉住。一个人喜欢安逸的生活，撒旦就改变他的诱饵，让他坐着不动，抱着手懒惰至死。请注意这点，大雪铺在地面上，那在霜洞里坐着不动的人，坐在冰封之地荒野处的人，必然要因着他的懒惰死亡，就像用匕首扎进自己心脏一样。撒旦知道这点，所以他相应改变他的诱饵。啊，亲爱的，你我多么经常定别人身上的一件事情为有罪，我们却容许它在我们自己身上发生，也许我们自己对此事一无所知。我们说这样一个人，他是多么骄傲。我们的骄傲不是完全和他的一模一样，我们有另外一种样式的骄傲，但是是同一样货色，标签不同，但还是同一样的东西。撒旦按照每一个具体的情形改变骄傲。我们有钱，他也许不会用有钱人的骄傲来试探我们，但他会用主人的骄傲来试探我们，让我们成为我们仆人的残酷主人。或者如果他不用这种骄傲来试探我们，也许会用慷慨大方的骄傲迷惑我们，我们很容易就夸口我们的仁慈，夸口我们的奉献。他总是针对他要捕捉的人来改变他的陷阱，针对他的鸟儿改变他的诱饵。他不会使用试探我的同样试探来试探你们所有的人，也不会用他很自然就用来攻击另外一个人的试探来试探我。我们要面对我们一个共同的敌人，他知道我们的弱点，在过去6000年，他一直是在对付人，他对他们知道的一清二楚。他有极高深的智力，尽管他是堕落的天使，他却很容易发现我们的弱点是什么，他就立刻攻击我们。如果我们像阿基里斯一样全身坚不可摧，只有脚踵是弱点，他就会向我们的脚踵射箭，而不会射向别处。他会很容易发现缠绕我们的罪，如果可以，他就要尝试用这罪做成我们的败坏和毁灭。让我们感谢神，因为经上写着，他必救你脱离捕鸟人的网罗。接下来的是，捕鸟人的网罗经常是和欢乐、利益和好处联系在一起的。对鸟儿来说，让它飞到网罗里的是撒在地上的麦粒，吸引它进入死亡的是某些试探的诱饵。通常撒旦这位捕鸟人会使用让我们迷恋的试探。一个人说：我不能放弃这样那样的东西，它太让我快乐了。先生，你绝不知道这样那样的追求有多大的魅力，否则你就绝不会建议我把它放弃了。是的，我的朋友，但正是这对你来说是甜美的东西，让它变得更加危险。撒旦绝不会赤裸裸售卖他的毒药，在售卖之前，他总是给他涂上一层东西。他很清楚，如果他事先给毒药涂上一层东西，人就会买了吞下。要提防欢乐，小心你欢乐的时候，你得到的是什么？很多欢乐是无罪健康的，但很多是毁灭性的。据说有最美丽的仙人掌生长的地方，每一棵的根部都有最毒的蛇。罪也是如此，你最美丽的快乐隐藏着你最大的罪。小心，小心让你快乐的事情。咬死埃及妖后的毒蛇，就是放在花篮里递到他面前的。同样，罪也是常常藏在我们快乐的鲜花里，被带到我们面前。撒旦把让人沉醉的杯的甜美摆在酒徒的面前，他的大脑在欢乐中暴动，
心灵在他里面得到高升的时候，这让他大大欢喜。他把属肉体的快乐、愉快、高兴等等事情的场景和欢愉摆在充满肉欲的人面前，这样他就用诱饵牵引他走上偏路，把后来令他痛苦的钩子藏起来。他把我们特别喜欢的给你和我，给我们每一个人，他用欢乐撩动我们心里发痒，好把我们抓住，就用他的势力把我们控制住了。我要每一个基督徒特别警惕，正是特别讨他人性喜欢的那些东西。我不是要他回避每一样让他高兴的事，但我要他对此提高警惕。就像约伯的儿子在他们家中摆设筵席时，约伯保持警惕一样。他没有禁止他们这样做，但他说：“我要献上燔祭，恐怕我儿子犯罪，愚昧的在心中弃掉神。”在他们大摆宴席的时候，他比任何其他时候更加为他们警醒。让我们也这样做，让我们记住，捕鸟人的网罗通常是和某些假装是欢乐、有利益的事情联系在一起的，但是撒旦的目的不是叫我们高兴，而是要毁灭我们。接下来，捕鸟人会非常聪明地使用榜样的威力。我们都知道做引诱的鸭子的影响，它是努力要把其他的鸭子带进网罗里。撒旦这位捕鸟人是多么经常使用作为引诱的人，把神的百姓带进罪里。你和一个人相处，你以为他是一个真正的基督徒，你尊重他的人品，他是一个高言大志承认相信的人，谈论信仰可以滔滔不绝，你要多少神学他都可以给你。你看到他犯了一件罪，十有八九你也会同样犯罪。如果你是非常敬重他，这样他就带你向前。请注意，撒旦非常小心去挑选引诱你上钩的人，他从来不使用一个恶人来骗一个好人。撒旦使用一个公然遭神遗弃的人来欺骗一个基督徒进入网罗，这是非常少见的。不是的，他会使用一个假装敬虔的人，一个看上去和你自己一样品格的人，所以就把你引向偏路。叫一个坏人在大街上撞上我，要我去犯罪。魔鬼更聪明，不会让他干这样的活，因为他知道我会直接与他擦身而过。如果他要很好完成他的使命，他会派一个我会称他做弟兄的人到我这里来，因着信仰的弟兄情谊，我会很容易信任他，敬重他。然后如果他走上偏路，榜样的威力就是非常强大，我就很容易也被引到网罗里了。要小心你最好的朋友，小心你的同伴，尽你所能选择最好的，然后效法他们的榜样，就像他们效法基督一样，让你的道路完全不依靠任何其他的人。和约书亚一样说，让别人想怎么做就怎么做好了，至于我和我家，我们必定侍奉耶和华。请再留心，有时候捕鸟人不能用欺骗和狡诈让鸟儿进入网罗，他就会用猎鹰对付他，他会放飞他的猎鹰，要把猎物抓下来。很经常，当魔鬼不能让一个人犯罪，以此把他毁坏，他就试图诽谤他，他放出一只鹰追着他，试图用诽谤他的好名声来拉他下马。我要给你们一个忠告，我认识一位很好的牧师，现在他是一位受人尊敬的长者。他有一次受到一个人最恶毒的谎言诽谤，这个人仅仅是因为真理的缘故就恨他。这位好人很伤心，他威胁要和这个诽谤他的人打官司，除非他赔礼道歉。他真的道歉了。这个诽谤的人在报纸上公开道歉，你们知道这有什么后果？人们更相信这个诽谤的人了，仿佛他从来没有道歉过一句一样。我学会了这个功课，要像小鸟对付诽谤的猎鹰一样，只要高飞在它之上就可以了。它们停留在猎鹰之上，猎鹰是根本不能伤害它们的，只有当它们飞下来，它才能伤害它们。猎鹰只有高飞，升在鸟儿之上，它才能俯冲下来把它们抓住，毁灭它们。如果有人诽谤你们，不要下来到他们那里，让他们继续诽谤。像大卫对示每说的那样，由他咒骂吧，因为这是耶和华吩咐他的。如果希鲁雅的儿子说，让我们去把这死狗的头割下来，你要说，不，由他咒骂吧。这样，
你就要让诽谤沉下去了。如果我们一些人转身去留意每一只向我们叽叽喳喳的麻雀，那么除了回应他们，我们就什么都做不成了。如果我要就着我传讲的每一条教义与人争吵，那么除了娱乐魔鬼，纵容某些对吵架再喜欢不过的宗教徒的好战本心，我就什么也做不成了。你想说什么反对我的话，你就说吧。靠着神的恩典，我绝不会回应你，而是要继续向前。如果品格保持清洁，结果就是美的。诽谤越把污泥往上泼，它就越闪亮，它就越发光。你从来没有对一个诽谤你的人感到手指发痒吗？我是有的。我有时候想，我现在不能不出声了，我一定要回应那个家伙。但我求神赐恩，让我效法耶稣。耶稣被骂不还口，靠着他的力量，让他们继续骂下去吧。世上脱离诽谤最可靠的办法就是不管他，什么也不说。因为如果你讨伐那说坏话的坏蛋，或者警告他要对他采取行动，他不得不道歉，你就不会更好过一些。一些愚昧人还是会相信这诽谤的话。不管他，让他保留原样。神要帮助你，用你的智慧成就他自己的应许，他必救你脱离捕鸟人的网罗。在我结束这点之前，让我再一次说，当捕鸟人决心要把他的鸟儿抓住，他会用尽各样的技巧，可能会马上在各个方面展开进攻。所以，亲爱的，你要记住了，你也要面对同样的情况。撒旦要永远败坏你的灵魂，他会不用尽一切手段就绝不罢休。在千样网罗中间，我要坚立，被你的手扶持保护。伊古大师奎尔说，紧紧追捕你那位的忙碌的手，要布下网罗，在你丰富，在你缺乏的时候，要布下网罗，在你受人赞扬，在你蒙羞的时候，要布下网罗，在你被人仰望，在你落难的时候，网罗要缠住你的床，网罗要包围你的橱柜，网罗要盯着你的思想，网罗要跟着你的出口，网罗不下，在你安静，在你躁动的时候，网罗包围，在你饮食，在你敬拜的时候，网罗潜伏，在你决心坚定，在你疑惑的时候，网罗在你心里，网罗在你心外，网罗在你头上，网罗在你脚下，网罗缠绕，在你生病，在你死亡的时候。在这地上没有一个地方是信徒可以走动离开网罗的。每一棵树后面都有一个搭着带倒刺的箭准备发射的印第安人，在每一处草丛后面都有一只试图要吞噬人的狮子，在每一片草下面都躺着一条毒蛇，它们无处不在。让我们小心，让我们用神全能的大力束腰，然后他的圣灵要保守我们，我们就要践踏狮子和毒蛇，幼狮和毒龙要被我们踩在脚下，我们要被救脱离捕鸟人的网罗。现在我们继续看第二点，解救脱离。神救他的百姓脱离捕鸟人的网罗。这里我们思想两件事情：远离、脱离。首先，他救他们远离网罗，不让他们进去。第二，当他们真的进去了，他要救他们脱离这网罗。对我们一些人来说，第一个应许是最宝贵的；对其他人来说，第二个是最美的。他要救你远离网罗。他怎样救你远离网罗？常常是用苦难。苦难常常是神用来救我们远离网罗的工具。你们都听说过一个流传很久的故事，说的是一位出名的画家，他在圣彼得大教堂作画，他看着他的作品，一点一点后退，要好好看一看，好使自己能看见这作品比例的匀称。他一直退到他站在上面的平台的边缘，他就要掉下来，掉在下面的地板上，摔得粉身碎骨。但就在那一刻，一个站在那里的工人，他心急要救他的命，不知道如何是好，突然有了一个主意，后来证明是一个非常聪明的主意。他不是大声对他的主人说：“先生，你很危险，这肯定会让他更加后退，而是拿起一支画笔，在一罐颜料里一蘸，然后摔向那幅画。那个好人愤怒地冲向前要训斥他，但是当事情被解释清楚，他就清楚看到他的仆人是行事蛮有智慧。神也是一样，
你我常常画了一幅美丽的图画，我们开始后退欣赏它。神知道我们的后退很快就要带来我们的毁灭，他用令我们伤心的作为破坏了我们的前途，把我们的孩子从我们这里接走，埋葬了我们的妻子，拿走一些我们很喜欢的宝贝东西。我们冲向前说：主，为什么会这样？我们完全不晓得，若不是因为这苦难，我们早就要摔得粉身碎骨了，我们的性命就要毁灭完结了。我不怀疑你们很多人是因着你们的悲伤、你们的忧愁、你们的苦难、你们的痛苦、你们的损失、你们的十字架而被救脱离毁灭。所有这些都拆毁了那网罗，把你们释放，脱离那捕鸟人的网罗。其他时候，神加他的百姓极大的属灵力量，一个勇气极大的灵，以此保守他们不去犯捕鸟人要他们犯的罪。所以当他们受到试探要犯罪的时候，他们下决心说：我怎么可以行这大恶得罪神呢？当约瑟的女主人抓住他的衣裳，他的逃脱是多么崇高，他的灵魂就像脱离捕鸟人网罗的鸟。我不怀疑在座有很多人也是做了和约瑟所做几乎一样的事情，他们心里蒙了恩典，所以他们转眼不看愚昧。当他们受到试探要去行恶，他们脚踏着说道：我不能，我不能，我是神的儿女，我不能，我不可以。尽管这事情会让他们高兴，他们却是放弃了。你们还会记得在约翰班扬写的《天路历程》里，虚幻夫人是怎样用她的提议引诱那可怜的伊利先生的。他说，来了一个半老徐娘，穿着打扮十分妖艳，她走到我的跟前，说可以为我提供3样东西：第一，她的身体；第二，她的钱包；第三，她的床铺。说实话，我当时既疲乏又瞌睡，而且像一只出生的猫头鹰那样一贫如洗。那个迷人的女子对于这些也许都了如指掌。我一而再、再而三地回绝她，但是她总是置之不理，反而嬉皮笑脸地纠缠不休。然后我开始生气，但是她仍然无动于衷。接着她重新开始和我讲条件，说什么如果我服从她的支配，她就会使我成为一个高贵幸福的人。她说我是这个世界的女上人，只有我才能让那些男人们幸福。然后我问她叫什么名字，她告诉我说她叫虚幻夫人。我听了以后吓得往后打了个趔趄，但是她仍然缠住我不放，继续诱惑我。这时我双腿跪下，就像你们看到的那样，双手举起，高声向那位答应帮助我的上帝祷告。于是就在你们赶来的时候，那个女人离开了。然后我继续为上帝对我这样伟大的救恩而献上衷心的感谢，因为我坚信那个女人存心不良，她会拼命地阻止我奔走天路的旅程。神赐他的百姓祷告的灵，还有勇气的灵，让他们在遭难的日子呼求神，他就拯救他们。神就是这样救他们脱离捕鸟人的网罗。我还注意到有一件非常特别的事，有时候我就是这样被神拯救脱离捕鸟人的网罗的。我不能很精确讲是怎样。我觉得如果试探早1个星期来到，我的思想在那样特别的情形下，我几乎肯定会被带领走上偏路的。但是当试探临到，我的思想经历了某样的过程，就进入了这样的状态，试探就根本不是试探了。神带领我们进入如此的光景，那原本之前会败坏我们的，我们是一眼都不会看它了。我们说，如果你之前要我这样做，我可能就会接受了。但是神现在用他的灵某样奥秘的影响，把我的心转向另外一个方向。现在他对我根本就不是一个试探了，我连一刻都不会想他了。就这样，神救他的百姓脱离捕鸟人的网罗。但第2个想法就是，就算神的百姓进了网罗，神也要救他们出来。哎呀，我的听众，你我知道网罗是怎么样的，我们都进过当中，我们不仅看见过它被铺开，我们还落在它里面。我们都知道笼子是怎么样的，因为不幸的是，我们自己都曾经落在笼子里，就算我们认识了主以后也是如此。
捕鸟人的手曾经掐住我们的脖子，只有神主权的恩典才拦阻了他，不让他彻底毁灭我们。如果信徒在邪恶的时候进到网罗里，然而神把他从当中救出来，这是何等有福的事情！可怜的基督徒和盼望先生进入绝望巨人的城堡，他们就进了捕鸟人的网罗，但是应许的钥匙打开锁，他们就逃脱了。当谄媚者把一张网撒在他们身上，把他们留在岔路上的时候，他们也落在了捕鸟人的网罗里。但有一位天使来到，在他把网罗拉开，把他们痛打一顿之后，他们继续上路，比从前落在网罗里更有进步。我知道有一个人，他现在是在网罗里。有一只鸟，它也是属于神的人当中的一员，被网捕住，现在正呻吟，大声呼叫，因为哎呀，哎呀，他犯了罪。这里有一个人，一个好人，一个承认有信仰的人，一个真正值得尊敬的人。但是哎呀，他犯了罪，在此刻他满眼泪水。他说：我烦乱的心思只能加增我的痛苦，我灵消沉，我心荒凉低落。求你转身，转身进入我心，把你救恩带来，与我亲近。你手何时让我双脚脱离至死网罗？哦，被盗的人要降杯，但不要绝望，神还要把你挽回。尽管你流荡，但听他是怎样说：回转，被盗的儿女，我要怜悯你们。但你说你不能回转。还有一个应许，他必救你脱离捕鸟人的网罗。神要带你摆脱你落在其中的一切罪恶，尽管你到死的那天还要不住为你走的道路悔改，然而已经爱上你的那一位不会把你弃绝，他要接纳你，他要把你接进他的住处，就在现在，他要把你挽回，回到他的百姓当中，赐你欢喜快乐。他所压伤的骨头可以永夜。有很多神救他的百姓脱离捕鸟人网罗的特别例子，就像下面这个例子表明的那样。一位属于纽约一家教会的年轻女子，嫁给了一个不是基督徒的年轻人。他是一个商人，做利润甚丰的生意，财富的黄金河流汇集在他身上，直到他积聚了大量的财富，他就离开了生意圈，去到乡下。他买了一处华丽的居所，周围是珍贵树木的繁殖茂业，有一个湖泊养满了鱼，有一个花园种满珍稀的花草。他们的屋子装饰的时尚昂贵，他们似乎拥有世人盼望得着的一切。就这样，这位女士在兴盛，在与她欢乐时尚的邻居社交来往的当中，她的敬虔衰退了，她的心迷上了世界。她的3个孩子长大成人，学到了她的精神，效法了她的榜样，这就毫不奇怪了。俗话说，重病需要猛药医，神很快就加给他这猛药。一天早上，有人来报信，他的小儿子掉进了那养鱼的湖里淹死了。母亲的心被痛苦刺透了，她哭泣，抱怨神的护理。后来很快，她唯一的女儿，一位16岁的花季姑娘，患上了热病死了。这时看来，这位母亲的心要被神破碎了。但是管教的父的这次新的打击，看来只是让他更是厌恶他的旨意。唯一还在的孩子，他的长子，从学校回到家里参加他妹妹的葬礼，不久去到野外，为的是要打猎。为了翻过一道篱笆，他先把枪放过对面，帮他滑到地面，枪意外走火，把他杀死了。做母亲的有什么感觉？在极大的伤痛当中，他倒在地上，扯散他的头发，像一位疯子诅咒神的护理。做父亲的痛苦几乎已经无法承受，当他看到这震惊的画面，听到他疯狂的喊叫，再也不能承受他的悲惨。他的心死了，他快快成了他积累起来的打击的牺牲品。从作为妻子和母亲，她的丈夫和她所有的孩子现在都被取走了。理智回来了，他被神带领来思考。他看到他可怕的被盗，他的骄傲，他的叛逆，他痛苦，流下深深懊悔的眼泪。平安回到了他的心里。这时他举手向天，大声说道：“哦，爸父，我感谢你，赏赐的是耶和华，
收取的也是耶和华。耶和华的名是应当称颂的。就这样，他的受苦结出平安的义果。他的天父管教他，不是暂随己意，而是要他得益处，使他在他的圣洁上有份。就这样，神救了他的灵魂，脱离捕鸟人的网罗。他在义路上重新开始，积极热心是奉神，对他的敬畏日益加增。通过苦难和试炼，用这种那种的方法，神必然要救他的百姓脱离捕鸟人的网罗。就算他们是已经进去了，他也必然要救他的百姓脱离捕鸟人的网罗。现在结束，我要讲一讲"必"这个字。圣经每一样真理真是确凿的，这正是它的美好之处。如果真理不是确凿的，它就不是宝贵的。它是宝贵的，正是因为它是确凿的。圣经说他必救你，为什么？首先是因为他已经应许要这样做。神的应许是绝不会食言的承诺。如果他说了他要，他就要。第二，因为基督耶稣已经启示他要这样做。在很久以前，基督耶稣成了群羊的牧者，也成了为他们做担保的。他说，如果他们有一个灭亡，你就要我负责吧。所以因为基督负责，因为他是所有神的百姓在天上的担保，他们一定要得到保守，否则基督的担保就要被没收，他的誓言就无效了。他们一定要得到保守，这还是因为如果不是这样，他们所有人和基督之间的联合就不是真正的联合了。基督和他的教会是合而为一的，是一个身体。但如果我身体任何一个肢体被切掉了，我就成了伤残的。如果基督会失去他任何一位儿女，他就成了伤残的基督。我们是他的身体，是那充满万有者所充满的。那么，如果全教会不被收聚起来，基督就不是一位完全的基督，因为他是没有了他的充满。他们一定要全部得救，因为神决定了他们要得救，自已经启示他们要得救，圣灵神为他们要得救做了保证。神的百姓没有一个要被丢弃，否则圣经就不真了。约的整体稳固取决于他们最终猛保守，整个恩典之约取决于这点。他要把我们毫无玷污、完全的灵魂献上，用神极大的喜乐交在他的容面之前。所以他们一定要猛保守，脱离捕鸟人的网罗，因为若不是这样，约就要失效了。如果一人灭亡，所起的事就要被破坏了；如果一人被丢弃，约就失效了。所以他们一定要被保守的安全。他的荣耀连于拯救他最小的羊，所有他天父赐下的，他的双手稳固保守。我没有时间详细讲这个题目，这题目充满荣耀，可以作为很多次讨论的题目。我现在要结束，我要说，人呢，弟兄，他必救你。这个应许是属于你们的吗？你就是那人吗？你说，我怎么知道？你相信主耶稣基督吗？身为一个有罪的罪人，你把自己完全交给毫无玷污的救赎主的血合意吗？我不是问你是寻道会的，还是国教，或者浸信会、独立教会，或者还是长老会的。我唯一的问题是，你重生了吗？你出死入生了吗？你是在基督耶稣里新造的人吗？你所有的信靠都交给了主耶稣基督了吗？他的生命成了你的模范，他的灵住在你的身上吗？如果是这样，平安就是归于你的，这个应许是属于你的。你可能曾经是最坏的人，但如果你相信基督，这些罪都被赦免了，你可以把这应许看作是你的，直到永远。但如果你自以为意，以自己为依靠，不敬钱，毫不在乎，爱世界，你就没有这样的应许。你是在网罗里，你要落在当中，除非你悔改，否则你就要灭亡。因为圣经写着，你们若不悔改，都要如此灭亡。愿神救你脱离灭亡，让你在基督的血里有份。荣耀归于父、子、圣灵，直到永永远远。